土地。水仙若洗刷死了后，伊甲伊的水池的甜水变成目屎的咸水。众山神欧利亚经过树林、沿路口、沿路唱歌，来安慰水池。看到水池的甜水已经变成咸水，因甲青色的头鬃放落来，向水池讲：无怪你为着水仙遐尼哀伤，伊生做实在水。水仙水笑，水池问：无人比你搁较知啦？山神讲：伊捌经过阮遐，毋过伊是伫找你。伊倒伫你的水花，一直看你。伫你的水面会行，伊会当照着伊家己的水。这时水池讲：但是我爱水仙，是因为当伊倒伫我的水花，一直看我的时，伊目睭内底会行。互我会当看到我家己的水。